问题零三里面，就云端白板里面的问题零三，找到那个这个范例，判断数字或非数字，那或者是我只要留下数字英文中文，因为大部分资料里面都有包括这三个主要的元素，那有的时候你只要留下部分的资料，那有没有什么快一点的方式可以帮我们达成？所以第一个请各位把这个范例下载下来之后看一下，这是原始资料，假如原始资料里面有英文的，有数字又有夹杂的，还有中文的，那可能我今天第一个我希望算出这里面到底它数字有几个，非数字有几个。那第一个你可能会想到说，如果我今天用那个函数来解决的话，那可能你就要去可以想想看函数有没有办法解，有没有内建的函数可以让我帮我判断。当然里面是有，可是会牵涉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内码的部分 ASCII code 不知道各位对 ASCII code 熟不熟悉啦，这个 ASCII code 部分的话，我应该把这个 ASCII code 表贴上来，基本上的话会需要先去了解一个就是所谓的 ASCII code 表，或者其实从那个你打一个 ASCII， 那这个是美国最早在制定那个这个内码的时候有没有会有个 ASCII code 表，那这个 ASCII code 表里面大概就是规范的，反正如果是数字的话一定是在 ASCII code 表里面的48到57之间，这个是数字对不对，那如果是英文的话一定是65到多少呢，90，或者是小写是97到122。不过通常我们如果要判断数字比较简单，数字没有大小写，可是英文有大小写的时候，可能就会先把什么小写全部先转成大写，那这样就好了，不然的话你要判断两次，对不对？OK， 那再来你可能会想说，那在那个我们的 Excel 里面有没有什么样的函数可以判断到底它里面是中文啊不是数字还是非数字？那怎么知道是不是数字？其实你可以插入函数里面有一个文字函数，那这边有个叫有没有就是 code 这个，按确定之后你会发现如果我给他一个东西他会告诉我69，69，那实际上这个69怎么来的？其实就是 ASCII code 表里面有没有的69，那你可以往下查它的位置69，69刚好是什么？刚好是一，因为呢它会帮你，其实它函数里面有说明，它只会抓第一个字，所以如果你要抓第二个字的话，或者其他字一个字来判断的话，那你势必怎么样？就是先再配合什么？配合 MID 函数。MID 函数呢，有没有 MID 函数 ？MID 函数你可以先抓第一个字给 call 判断，那如果是的话，那就是就一个字，如果再换下一个字，下一个全部把它加在一起。OK， 不过会有一个问题啦，在那个函数里面如何执行多个动作，因为总共有5个字，那你势必要执行5次，如果重复执行的话，在函数里面有个概念叫做阵列，不知道你们用过重复执行没有？ OK， 那这个地方那你就是如果你要函数里面执行的话，那要怎么做第一个当然我们判断它，那你这个地方就是你可以先去抓，比如说我要抓第几个字的话，我可以用 MID 函数 ，MID 函数，所以往下抓 ，MID 函数，它会有三个参数嘛，对不对它问你文字，这个文字哪一个字？假设第一个字，抓几个？抓一个字。可是如果我要的是不是一个字我要的是连续的，你可能就需要给它一个大括弧。然后呢，一逗点二逗点三，有没有？那你他就帮你执行假设5次的话，就是这样子。这个就一个阵列啦。不过通常这个东西呢，基本上用知道的人就知道，不知道的人可能也不知道怎么去执行。第一个，你先要告诉他说我要执行5次，先告诉他了。第二的话，按确定之后他会先帮你抓什么，但是他现在还是会执行一次，什么时候会执行5次？就是当你怎么样按下 Ctrl Shift 加 Enter， 他会自动帮你在外面怎么样帮你去
再加一个大刮胡 ，OK， 他会去帮你执行这个阵列啊，这个阵列。那可是问题，我现在不是说要去抓里面的字啊，而是去判断抓一个字给 call 的判断，所以我可以怎么样呢？先把这个先做出来，然后呢把它剪下来之后，再放到 call 里面给它做判断，好，把它贴上去，有没有？它判断出来，但是里面这个还没被执行嘛，哈。那我怎么知道它是不是在那个，诶，数字里面？数字是多少？48到57，所以我的逻辑可以这样下来，就是如果说哈，它应该是啊，什么状况会是数字？就是在48，所以应该是啊，它应该是大于等于48，好，而且怎么样呢？小于等于57。这中间，这个是一个什么交集？这个区段是数字。OK， 那反之的，另外一个逻辑是啊，如果它是什么小于等于48，好，而且大于等于多少？大于等于57，那这个是属于连集，那它就不是一个数字。所以如果说了哈，你们可以先试试看的，看有没有更好的方法了。当然，我们等一下会教各位就是几个。第一个，如何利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